最近因为咱的教会有建堂的需要，我常常爱出外去做建堂的募款。兼且嘛，因为安尼，咱兄弟姊妹就较有机会会当听见无共款讲道的方法、讲道的方式。咱会邀请各位牧师来讲道，咱教会长老也有大家顶来讲道。 甚至牧师娘甲青少年，讲道嘛做使用分享。咱来听听的，大概咱会发现讲，每一个人讲道的方法、方式，拢真无共款。但是事实上，虽然讲道有足侪款的方式、方法，咱也是该做分类啦。大概只有5种，一种是解经式的讲道。 解经式的讲道，这讲起就是头前后壁整个的经文，爱去甲探讨，了解伊的背景，规段看落来，这个作者是咧讲啥？迄当时拄着啥物代志，他会有这个表达。所以，就咱来研究这的，包括伊写作的动机、写作的对象等等，然后探讨了后，再来想讲，若表现出时的咱。 是要甲咱讲啥物？这是解经式的讲道。我个人嘛较惯使用安尼方式来做信息的分享。若第2种的方法是主题式的讲道，主题式的讲道。这是爱先定一个题目啦，有一个主题出来，然后找经文来配合这个题目。这种的讲道有好处。 就是会互兄弟姊妹感觉真贴切有受用。因为我随时的需要，经文就一个出来，我某一方面的欠缺，就会当得到满足。所以这种的方式，真侪人意爱来听。但是伊的缺点是，这听到尾拢会变做是较照里面的意思，字面解释。甚至有当时为着要安慰人。 讲为着要互即个主题会当搁较凸显出来，有当时会去扭曲经文的意思，会扭曲经文原来的意思。安尼当然就变做真无好。但是主题式的讲道，常常到尾拢会变成安尼去。比如讲，有人会用科学的角度，而且咧要探讨圣经，所以先定一个题目一个主题叫做。 圣经的科学根据，圣经的科学根据，这题目刚好，这题目出来，该想要听，我想要听咧。圣经科学根据，足吸引人。特别咱即摆科技，佮遮尔啊进步吼，会当讲已经到比科技的一个尖端的时代啊。但是讲咱的信仰会当，咱的信仰有一个科学的根据，安尼真好啊。 宗教信仰嘛，信较会到，咱讲咱嘛信较会到，要招人来教会嘛感觉较有一个说服力啦。我这拢有一寡功夫吼，这是有科学的。但是咱若甲小停一个，小想一个，咱来问另外一个问题，就是咱所看的圣经，检是要为着证明，讲会当互科学来证明才写作，其实佫毋是呢。 咱讲圣经写作的即个作者也好，还是讲圣经启示的目的也好，拢毋是为着要证明科学。所以圣经伊的写作，咱来先思考到底目的是啥物？其实圣经伊是咧写上帝的救赎、上帝的启示。我来举一个关系圣经甲科学的例。伫旧约圣经约书亚记。 第10章12节到13节有一段记载，检猜嘛有人听过。约书亚记10章12节到13节有写着一段以色列百姓甲对敌咧交战的记载。约书亚甲上帝祈祷讲：日头你着停伫伊边的顶面；月亮你着停伫亚伦的山部。 经文第13节，伊就讲日头、月亮就停伫天日，约有1日的时间。
圣经讲，透过约书亚的祈祷了后，日头加亮，天伫天顶大概有一日的时间。啊，真侪人就讲这是上帝的应允，应允约书亚的祈祷，所以行神了后，日头加亮就停伫遐。佮真正有人去做科学的研究，拢过去伫咱即个地球捌有一日，大概迄地球转到讲一工拢停伫遐，停一日。研究的人讲这有影无，咱毋知影。但是竟然为着圣经有遮个描写，就要用科学来证明讲，哦，这有发生过。安尼看起来好亲像是对圣经足认真哦，这态度是认真的。安尼看圣经有即种的真心。但是问题是，约书亚记即个作者咧写遮个书，伊的目的就毋是遮，伊毋是要记载遮个代志。即段经文的重点，并毋是要互咱探讨日头加亮是毋是真正会停日天日。约书亚记伫遮个祈祷，其实若去甲探讨研究，伊是一首古代的诗歌，它是一首诗歌。这是以色列人伫咧交战的时，战赢对敌，相战战赢，然后足欢喜伫遐用诗歌的方式咧描写上帝帮助阮来战赢，上帝帮助阮战赢遮个对敌。咱若是较现代圣经的版本，会当看出伊的排版吼，伊遮即个排版是诗歌的方式，亲像诗篇，有即个诗歌的模式伫遮做排版。所以其实这两节约书亚记第10章12、13节，伊是一首诗歌。伊伫遮是咧表达，诗歌是要来称赞上帝，学了上帝。伊伫遮毋是要提供一个历史的事实啦，是讲一个科学的根据。伊较要紧是咧表达讲，即场的战争的一个气氛，伊是咧表达一个战场上的气氛。迄当时的战争好亲像耶和华上帝为着百姓来征战，甚至连日头加亮嘛拢会听上帝话来帮助伊的百姓战赢一场战争。所以伊是用诗歌、诗句的方式来描写一个处境。咱也会当家看做是，这若是启示啦，是看做讲这是上帝。咱军队上帝人，上帝为因来征战，上帝会为我们征战，这确是这个经文的重点。若是咱今日所看的圣经提摩太后书3章15节到17节，其中16到17节，伊甲咱讲，上帝启示的圣经对咱有啥物目的？对咱有啥物功能啊？讲有啥物功能？有啥物目的？咱会当透过即个来思考，到底圣经对咱的意义是啥物？嘛，期待咱伫即个中间会当得到合适嘅帮助。伫宗教改革的时，马丁路德哦，宗教改革家马丁路德，伊为着要对抗迄当时的天主教教皇的权威，所以提出一句讲：唯有圣经，只有圣经啊！无要去搁听即个教皇的，要甲圣经的即个权威搁较提高。所以开始迄当时，圣经就受到极大的重视。特别咱早起所看提摩太后书第3章16节到17节，伊甲咱讲上帝历史的圣经有利益着伫教示、督责、互人归正、带人学习义理。互服侍上帝的人练达，会当行隆重的好事。这个经文到尾啊，变做是咧支持圣经无错误、圣经无误的一个解说，一个真要紧的根据。啊，伊的理解就是讲，圣经是上帝启示的，上帝无错误，所以圣经一定会当有错误。但是，即摆人愈来愈有理智的头脑。你甲看就发现，圣经真侪所在翻译了毋对去，真侪所在引用哦，毛新约引用旧约引用了毋对去。即个所讲的所在，毋是伊的出处啦，嘛有即个情形。
嘛有前后有即个矛盾的情形。所以支持圣经无错误即派的人，就讲，并毋是每一个字拢无错误，伊是上帝启示，上帝启示是没错误，但是可能透过人的翻译，检测一寡所在会有瑕疵吼，必须安尼咧解释。亲像即种就是主题式的讲课，主题是伊先有一个主题，圣经有物。然后开始找到一个经文提摩太后书3章16、17节有类似讲到，摕这来读。所以拄则有讲安尼真够产生咱理解经文的一个错误，咱会扭曲迄个原来意思。所以咱上好是先来探讨到底即个经文的背景、作者的意思伫倒落。提摩太后书是使徒保罗写互迄当时提摩太一个回信。第3章16到17节，毋是要强调圣经无错误的观念，伊是针对迄当时提摩太拄着教会的问题，要来勉励教导，要来提醒提摩太，着爱注意耶稣。若是迄当时提摩太咧牧养的教会拄着啥物代志，咱对规本册吼。咱伫提摩太后书3章第1章到第3章这所在，甚至到第4章，咱拢总来看。伫经文第2章14到19节，第3章第1到第9，第4章的第3到第5，拢有写着。即咱会当对照周报第4面吼，伫第4面讲到大纲第4点，伫遮我有特别甲做出来。伫提摩太后书有济所在，有甲咱讲到，迄当时有受到一寡假教师假教师的扰乱，专门讲一寡错误的信息、虚假的言说，所以互真侪原本真虔诚的信徒，听到这道理，就豆豆受到影响，信仰生活变做哪来哪败坏。所以使徒保罗伫即个所在是咧劝勉提摩太，着爱好好教导圣经。伫经文第1章14节是讲，所交托你的道理，着倚靠圣事来固守。第2章第2节伊讲，你伫众人面前对我所听见的，着交托忠信的人，爱将来会当通教示别人，爱交托安尼的人。第2章15节，伊写着讲，着你以照正确的意思开辟真理的道，着爱说你虚假的事。过来是咱所看今日的经文第3章16节、17节，伊着讲上帝烈士的经，有利益伫教示、督责，互人归正，引带人学理。所以咱增加提摩太后书。对头到尾甲看看，咱会当看出讲，提摩太后书伊要紧的信息是咧讲，爱用正确的教导，对圣经爱用正确的教导，才会当对抗迄当时假的教师所传错误的道理，直到败坏信徒的信仰。我搁强调一遍，提摩太后书的重点是。爱教导正确的圣经，来对抗假的教师所传错误的道理，来败坏信徒信仰生活。今日咱所看的经文3章16节、17节，伊所强调的是圣经的源头是上帝，所以对圣经有正确的明白，有正确的教示，就会当督责这错误的教师的教导。嘛，互受影响、受到这错误的影响的人，会当归正。这是3章16节、17节要紧的意思。所以咱毋是要刻意来强调讲圣经检是有错误，其实这毋是原来的意思。咱伫今早起所看的圣经，还佫有另外一个所在，嘛真值得咱来思考。一只先来问咱兄弟姊妹一个问题。在伫咱家己的感觉，圣经内面吼，旧约较好读，还是新约较好读？旧约比较好读，还是新约？
新约，我甲一个认为旧约较好读的，检菜拢无吼，阮先学伊旧约的教师可能会真艰苦心，旧约较歹读吼，啊新约的教人新约较好读个手，大多数我嘛是即派的啦，啊，毋知的举手，早拢嘛无咧读，检菜这嘛有吼，较少咧读啊，所以无去注意着。我捌听见信徒有安尼讲，伊讲咱即摆基督教叫做神教，天主教是父教，咱基督教叫神教，啊神教就读新约就好啊。可能感觉旧约歹读啊，敢咱共款咯，你读新约就好啊。啊嘛有人讲旧约上帝足严格吼，不时就要甲人安尼灭绝吼，啊即个族群了面吼灭绝，啊灭绝师太吼，迄个兴起上台是。旧约上帝足赞美，但是新约的耶稣足仁慈的，所以读新约就好吼，较袂艰苦心。甚至我捌听人讲新约，咱是掠耶稣基督最中心吼。四本福音书若读有了就好啊，读四福音书就会使啦吼，就真够个啊。啥物讲法就有，这听起来拢好亲像有道理，但是其实拢是歪理啦。都是歪理。咱早起的经文伫第15章，提摩太后书3章15节，保罗甲提摩太讲：你对细汉已经捌遮的圣册，就是圣经，已经捌遮的圣经，你自细汉就明白了遮的，要互你有智慧来信基督耶稣，通得救。经文15节讲。要信耶稣基督得到救，是爱来捌圣经，而且这个所在所讲的圣经，其实是旧约圣经，因为迄当时无新约，迄当时还未有新约出来，所以伫保罗伊的体会，信耶稣基督需要好好啊读旧约，咱爱好啊读旧约，才当明白耶稣基督对咱的拯救。虽然耶稣基督是上帝救赎上界重要的部分，但是上帝救恩毋是耶稣基督才开始，上帝救恩是对旧约就开始啊。所以咱嘛是爱倒去明白到底旧约真济关系，上帝救赎这个代志吼，才牵来到新约所在。所以咱毋好感觉旧约真正歹读无吼，有当时就挑的人的。当时就用一寡借口也好吼，一寡想法就无要来读，因为这拢是错误的讲法。伫保罗的时代，教会拄成立，就是拄着真济奇怪的讲法，但是佫拢是错误的讲法，有真济只错谬的想法的交叉，有错误的教导，虚假的言说吼，所以真济人信仰就受到影响。迄当时有希腊哲学、一粒的哲学的思想，有禁欲主义吼、禁欲主义，啊，佫有坚持犹太教，遮仁者积极想按照你等等条例问题，嘛引起真大的纷争。佫有除了讲信耶稣基督吼，拜耶稣基督以外，我嘛佫爱拜天使啊。除了拜上帝、信耶稣，讲也有拜天使。啊，迄阵足侪人升天呢，摩西啊升天，啊，啥物人升天记，使徒嘛真侪人拢升天去啊。所以含遮个使徒嘛想要来拜，有遮个天使崇拜的一个概念。所以遮个侪拢是毋对的。咱莫讲外来吼，政治罗马帝国的压迫，干那教会内面就乱教。教会内面本身就因为真侪无共款的理念教导乱教。早起即个经文，如果若是兑现出世的咱，互咱得到上界大的关心、上界大的提醒，就是信仰的乱源。信仰的了乱，常常是对教会的内面开始。咱的信仰较大的问题是内部的问题，毋是外在的条件。教会外当然有咱爱面对的条件。但是咱上主要的条件，爱面对的问题，常常是出现伫教会内。
外教派真爱讲属灵征战、属灵征战。今日的教会上大的征战，其实拢是伫教会内面。初代的教会就有这个问题。保罗提醒提摩太的书，嘛是这个事。教会因为无注重圣经正确的道理，无去坚持纯正的福音真理，互整个的信仰生活拢受到影响，愈行愈歪曲。真侪信徒面对信仰的认知，伊毋知影啥物是正确的。信基督教信一世人，信耶稣信一世人，做礼拜做是一世人，毋知影啥物叫基督教，毋知影家己到底咧信啥物。我用咱可能较定定听过，因两个例来讲，一个成功神学，一个是追求灵魂。成功神学哦，成功神学咧甲咱讲，上帝的祝福就是你爱啥物，你就得到啥物。上帝拢会赐予你，你要什么就得到什么，财富、名利、健康。我无爱破病，我无病，无灾难，无艰苦，我凭信心求，上帝就拢互我。上帝是赐福的上帝，我若求上帝就赐福。即种的讲法对一半，我个人嘛相信上帝会赐福人、祝福人。但是圣经所咧讲的祝福，并毋是遮个物件。圣经咧讲的祝福是，当一个人行伫真理的道路，遵守耶和华上帝律法，伊决心要做一个甲上帝相同行的人，安尼人是有福气的，安尼人是受到祝福的。成功神学所教导的价值观，其实是真错误，至少是无合理咱的信仰。但是真侪教会真爱即种讲法对教，因为咱的人性甲咱讲，成功得到这得到迄真好，咱想要爱。但是即内底有真侪是错误的信仰价值。咱搁来讲追求灵魂。追求灵魂的人，种真历史的思考。我过去嘛是追求教，所以嘛有即种思考过。生活所拄着大细项事，拢会甲伊理解做魔鬼的作为，拢是魔鬼的作为。拄着天灾地变，拄着真侪艰苦事，遮地区的人拢咧拜偶像，所以才会拄着遮个灾祸。社会若有啥物奇怪的现象，就讲这嘛是魔鬼的作为，拢会妖魔化。最近足流行咧放核爆，被妖魔化了，包可梦。甚至嘛有外教派讲这是魔鬼附伫内面啊，会影响青少年，甚至真侪大人拢受影响。其实咱教会看板下面常常有写图片遐，看看佫毋是会友，毋是要找律师。伫遐组织环环走去，教会拢变成一个据点，真侪人嘛是追求啦。但是我想咱会当用足侪方式去理解，但是都有一派人专门讲这是魔鬼的作为。咱讲咱信耶稣，但是所想讲的拢是魔鬼，拢是魔鬼。规个思考就是撒旦伫咱的生活，随时咧甲咱作怪安尼。我若到学堂里处理了较袂好势吼，生活有啥物冲突，过去的我警察嘛讲你去魔鬼有着来，我甲你赶开，有可能会变一派。但是这某一个方面来讲，拢是真错误，因为至少对伫咱的理解，不要把所拄着的代志妖魔化，这是真无适当。安尼互人信耶稣信甲真无平安吼，家己咧吓家己啊，家己甲家己惊。使徒保罗伊提醒提摩太，着爱细腻谨慎处理这个问题，因为对伫信仰的认知、信仰的事，会影响着咱的生活。因为咱是掠信仰、掠圣经，在做生活的中心。上解好，就是爱好好来探讨圣经，咱爱有一个正确的理解。但是咱嘛发现讲，现处时的教会。足少用真心伫圣经内面，即个圣经啊，咱较侪时间拢开伫研究
探讨圣经以外的。咱的教会吼，即摆嘛已经到一个程度啊，敢是要来转型做小组，开足侪精神咧想遮的。啊，即摆有一版新版信息，咱要用旧的，还是要用新的？即嘛讨论啦。啊，也是咱莫用啦。即摆吼敬拜赞美嘛袂歹咧，但是即摆逐个拢有做爱唱歌吼，唱歌，我看咱逐个嘛都投入的。好亲像用敬拜而落就好，无信息袂要紧。而且咧探讨遮个，思考遮个。我捌听过有一间教会吼，有一个青少年在讲，阮的牧师讲的话是足骄傲。阮的牧师真进步，牧师很进步。即摆礼拜奉献吼，拢已经毋免信息啊，不用圣诗。阮的礼拜堂也无讲台，礼拜堂讲台顶无讲台，没有讲台，我嘛无圣餐桌。对嘛？修圣餐我嘛想过，也没有圣餐桌，也没有讲台。我牧师这拢甲刷走，你着做放弃，安尼讲台放啥？我们即摆放一个电子琴，我即摆放一套爵士鼓，电子琴以外，阁有钢琴，钢琴嘛无甲刷走嘛，抑阁有伫遮咧用。青少年讲这，伊是表达是感觉足骄傲的代志。阮的教会牧师很先进吼，逐个嘛对甲礼拜，但是。至少我个人，我听到这，我是感觉真烦恼。讲台、舞台，傻分不清楚。讲台毋是舞台，毋是咱表演的所在。讲台有伊要紧的所在。教会中心毋是俗世话，教会中心毋是甲圣经、甲上帝话、甲圣经当作要紧。牧师所传所讲的。兄弟姊妹所听的，拢变做是真无完整的信息，拢是错误的信息。安尼久长落来，教会是会愈行愈歪出。讲遮个话，检采较严，检采嘛较严肃。但是我真期待，至少是伫咱的教会，咱爱好好啊静落来思考，咱爱听会落。我相信咱兄弟姊妹拢是真认真、真刻薄咧成长。咱现处时嘛真侪册、真侪资料通看吼，咱毋好只有听牧师讲，听牧师当时就讲毋对。我真欣赏咱中间咱有寡长辈，常常会问我一寡信仰的问题，甚至嘛提供一寡册互我看。我真期待咱是爱读册、爱来了解圣经的人。咱一定爱好好啊研究圣经，包括旧约、甲新约，好好来读无的会当找牧师做伙探讨。我嘛无拄有答案，但是我想即个探讨会当互咱伫即个过程得到真侪的启发。咱若真正毋知要拄则开始读吼，我嘛邀请咱每一个礼拜三，咱暗时7点半查经班吼，会当做伙来。甲各兄姊妹同齐来读圣经。咱查经班即摆过来，煞接要来读的是路加福音吼，要对耶稣的生平，对第1章开始要来读。我想伫无久的将来，咱兄姊妹若受到邀请，较侪来明白，到底至少对耶稣基督开始吼，伊的救赎是咧讲啥物，伊的教导是咧讲啥物，咱会当配合来读，做伙来探讨，这是真好。最后，我将早起所讲，提摩太后书3章15节到17节的经文，搁做一遍重点的提醒。咱读圣经的时，爱学习用探讨的方式去了解背景，了解作者原来要表达的意思，安尼较袂误解作者伊的意思吼，用家己的想法，讲这是圣经原来要表达的，用家己的想法。来套用伫咱即摆的生活。提摩太后书的重点是，咱爱有正确圣经的明白，爱有正确的了解，才会当对抗假的教师。兼在现处时是真济无共款教派信仰的理念的一个错误的教导啦，才袂受到扰乱。咱对现处时所看社会现象，嘛才袂有一个错误的理解，咱才袂人云亦云。愿主上帝帮助咱，会当透过伊所启示的圣经，
来，互咱的生活拢得到好、佮正确的生活。咱同心啊，对。主上帝，阮较无你的话，通成做阮生活的准证，成做阮生命的帮站。你所启示互阮的圣经，极其宝贵。阮实在需要用安静的心灵，好好来思考、明白你所启示阮的圣经在表达啥物。检测阮真有限，阮所知所明白的嘛有限。总是当阮用谦逊的心，来找求你的真理的时，恳求你来开阮的目睭，也通透过兄姊妹互相的探讨，更较明白你的旨意。阮以来成做一个追求真理，佫会通接着安尼来，互阮的生活活出基督徒应该有的款式，安尼信仰生活，阮也学习用三听来伫阮兄姊妹中间互相来照顾，互相的陪伴，互阮会当伫你的面前来活出一个合你心意的人。恳求上帝你来保守带领阮以及阮的教会，咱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。